疫情期间，不少文艺工作者投入到创作中，以笔为源，以文抗疫，产生了一批以防疫抗疫为题材的文艺作品，为打赢疫情防控阻击战贡献文艺精神力量。在全国人大代表作家阿来看来，近年来中国文化产业发展迅速，且相较其他行业受外界影响小，在此次疫情期间危机并存，甚至可能化为危机。原来是说文化产业处在一个落后的状态，但是在这个疫情这种情况下，那么我觉得文化产业是一个不太受外部影响，就是我们过去拍的电影电视是我们自己看，写的书也是我们自己内部销售，所以在这个时期我觉得是一个很好的这个发展文化产业的一个机遇。现在不是说化为危机吗？但是呢，我觉得现在我们文化产业的方方面面吧，可能还是管理限制太多，而像别的产业一样得到很多更多的政策的充分支持，相对有一些，但是呢又难于落地。所以我想可能是我也在找一些相关的文化企业做一点调研，因为这个也不能空口说白话，所以可能是关于文化产业的一个题。作为茅盾文学奖史上最年轻的获奖者，多年以来阿来笔耕不辍，创作了众多作品。阿来认为，文艺和抗疫之间，和任何一个重大社会之间，都自然会有反应。抗疫文艺作品需要有深入思考和反思，一定要保持作品的水准和质量。我们不能因为说，因为我写了这个疫情，这个作品就必须是好的。最重要是还是要有质量，还是要有质量，要有深入的思考。如果你是说即时性的那种报道，因为媒体已经做得很充分了，这个因为现在这个媒体，除了这个过去这传统的媒体，今天还加上你想，那个疫情期间我们看了多少那个自媒体，做的东西，所以，只是表面的反应可能是不够的，所以可能需要一些很深入的思考反思，而且一定要坚持作品的水准跟质量。阿来还格外关注民众的精神文化生活，他认为面对疫情以及世界形势的变化，人们的情绪容易发生偏差，这时就需要借助外力，从思想和认识上给民众带来正确的引导。比如说我们的媒体的引导主要还是在精神文化方面吧，因为现在比如说对于疫情，尤其是面对世界形势，那么我们该怎么样应对，大家爱国主义在这种情形下，有了民族主义，有了爱国主义，但是爱国主义跟民族主义的这个表达方式方法，是不是需要显得我们更有文化气度，更有文化自信？所以我觉得这个时候大家更要镇定，更要处变不惊啊！这个社会因为这个越是这有困难的时候，我们这个社会越需要更多的凝聚共识，更多的团结一致。